裝中雙手將禮物抱緊，新裝衣飾與我夜行，搖動夜裏給你輕輕的親吻。很想相擁祝福你大1歲，纏來你的小小堡壘，卻發現他也帶着你心愛玩具。我彷彿玻璃鞋進水，一點點玻璃鋪於心裏，你花1分鐘想出一句，笑說我會滿意你新居，盡情愚弄我吧，我自行回家，沒有眼淚要流下，不要忘記我不會是個笑話，盡情愉快吧，但願憑殘忍代價，來年將生命美麗升華，若忘掉你感覺很差，讓這灰姑娘被醜化。車長聲音通知尾站到此，鐘聲響起正午2時，潮堤下葬的愛，加添悲哀的色彩，很想一生花光氣力相愛，難道最終輸得慷慨？我發誓不會困在最善變的海。